这个啊，今天邀请到志文，志文其实啦是咱台湾电视节目的前辈，啊，那他啊制作了非常多很有名的节目，那收视率都非常好。迄阵伊嘛爱面试啊员工，面试艺人，哈，这听伊讲政治模仿秀都是你做的哦。哎，是啊。哎呀。啊啊，我嘛是恭逢其盛啊，因为迄阵是2000年嘛，嗯，哦，距离现在是24年前啊，啊好。那那时候民选总统，那阵咱才开始选第二摆呢。对啊，好，啊，迄阵有三组，嗯，阿扁啊，那就是公元2000年啊，对，公元2000年，阿扁连战宋楚瑜，然后呢，以阿扁算头金的，哇，的不得了啊，嗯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就递出一个企划案，说我们可不可以像美国脱口秀这种哈，用亏啦，用嘲讽的方式，啊，咱用人来演嘛，哈，做模仿哈，啊。假人也在攻金威，我就是说，比如我们不满啊，他都会讲出来，讲说啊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我是意思是这样，侬安尼用准的安尼，然后公司同意让我们做，啊，迄阵是安尼，阮多啊，我有一个节目叫《独乐60》，啊，迄个朱启林是侯冠群，哦，侯哥在聊的时候，哎，他可以扮演李主席，哈，迄个祖宗的祖啦，哈，啊，珍惜的李登辉啊，李登辉一样。啊，我说，哎，那你怎么样？他那个很简单，他就说，啊，做过数啊，做过数啊，民之所欲啊，藏在我心啊，哈，就他打开抓一个味道，他们说，哎，好，但是我们只有他，嗯，但是这个案子一递上去之后，公司就同意了，嗯，我们其实早期只有侯冠群，对不对？出去就红了，哎，然后陆陆续续人就越来越多，哈，这是简报，哈，哇。那个红衣哥，你个老嘞哦！丢丢丢！哎呦，丢丢！中国时报啊，啊！哎，丢丢！中华民国90年正月二日哦，那就23年前了。是哦。哎呀，主与是吧？与主席有约。对。嘿嘿嘿嘿嘿。哎，你看那个施明德哈，对。嘿，哎，前辈，你看，你那是模仿的哦。就模仿哎，模仿哎啦，好像哦，很像哇，这个厉害，这个厉害，哦，是是是，这不是本人啊，不是本人，刚看以为是本人，没有没有，他是模仿的，这是谁啊？就是迄阵一个司机先生哦，对对对对，但是大家拢出来嘛，无多恭维，这个模仿阿扁啊，啊对对对，这个是迄个唐崇盛，崇崇哦，他演的真好，唐崇盛功力一流的啊，对，对，然后听说你高凌风。是找你还是你搞找高凌风？伊是安尼，伊的有一届吼，因为这部录来录红了，有一挂人就是他会来跟我聊哈，因为我要找对象嘛哈。对。啊，迄阵就接到一通电话啊，因为他辨识度很高，高大哥哈，伊讲啊，志文呐，啊，我是高凌风啊，有一个拼音哈，啊，因为我之前是跟他发过通告，唔是做模仿秀哈，公告书。哎，我说，哎，高大哥吼，这是咱阮囡仔时阵的偶像，嗯，哦，因为迄阵囡仔时阵，伊就唱迄个《冬天里的一把火》嘛，嗯嗯，啊，大家唔就拢咧模仿，对吼，啊，哪呢？他社会新闻吼，被黑道开过枪嘛，无戏，被斧头劈过，没有残废，哎，哦，啊，基本上呢，过迄个跋筊一暗输700万迄款的，嗯，那时候换算下来吼，民国65年差不多。也是要1-2亿哈，等于说是神一般存在的人。高大哥对政治的素养其实很高哈，但其实伊古早哩开餐厅，迄阵詹金加迄阵的市长阿扁啊，对讲啊，对对对，啊后面哈被断水断电了，然后他3家餐厅就关了，迄阵输2000万，哇，我记记得人哦。啊，迄阵一看哈，我讲，哎，高大哥什么事哈？对，因为我都无甲发伊通告，一共是这样哈，这晚哈，我。想要来模仿一个人物了哈，因为我说哪一位？有张俊雄，啊，以前的行政院长，对对对，迄阵伊是拄啊接到唐飞的位，对，我嘛找无人啊，因为其实换了你这时候推最好。阿扁的第一个行政院长叫唐飞，后来就叫张俊雄啊，是是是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聊了之后说，因为高大哥的人设太鲜明了，你安怎想吼？你都倒不起来。我说高大哥这样哈。
那个在电话而已哦，用志文，我模仿一段给你听哈，因为迄阵张俊雄的口头禅哈就是我想哈，但是我看不到叶斌，我光这样，我把我们那个特殊的那个梳化妆的那个小姐电话给，跟他跟你联络看看，看能不能定个妆，我们来看。嗯嗯，你还足积极哦。你那时候是直接叫他自己去定妆、啊。对对对对，定妆，因为那个拍哈，因为那种厉害的哈，他也要那种你的专门的，因为你现在画阿扁像，对不对？画他也会像，因为那就是那个书画师哈。然后呢，一周之后哦，人也足积极，一去刚洗一家精油妆。开车来，好啊，然后呢，我看那个金友庄哥迄个眼神充满期待，伊希望功劳好，因为迄阵伊是低潮啦，哦，对啦，啊，我呢踮咧咖啡厅里开讲吼，一拍即合嘛，因为高大哥本身他就是一个，他就是很会，太厉害了哈，浑身都是戏感哈，然后呢，后面我们负责写稿嘛，还有负责讲啊，你怎样是出去了哈，爆红，观众都被他逗笑了。哎，你怎样？嘿，人你起来哈，因这起落快的人哈，就亲情好养，结束了，规则一出去，哎，零瓜人你嘛，规爸一个你来，他们就是那种人，很厉害。然后呢，那时候刚好有那个选举秀，对，看一下这个是高凌风。对，高凌风化妆的样子，嗯，化成张俊雄，对，看一下，对，哎，这个就是不是？嗯，是，这个就是嘛，这个就是高凌风跟张俊雄，基本上你没有办法联想，哎，那个第二张你给它掀起来，有彩色的哈，哎，你用这边吗？哈哈，哦，家里，阿彪，这样，对，这一张，啊，对，张俊雄。哎，真的很像，哎，真的像。那个夏静婷是演连战，对，夏静婷，这个是夏静婷演连战，然后侯冠群就是李登辉嘛，这个是侯冠群，啊，侯冠群，啊啊啊，对，杨崇盛，啊，就安尼你啊吼，你看哦，他就是也只系选举秀，因为纪晓龙就搞亏哈，唔是3000块，对，也十万起跳，毛画20万呢，然后迄阵我是啊多啊，高寿司啊，就不做，竟然要够贵奶花。啊，够下面桂奶花，我忽然走进历史。对，然后一阵我都桂奶花女朋友是谁？那个宫泽理惠哦，谁大家都知道，到时间的洪流，女神。啊，一阵立出，你知道那么老大哥，人家那手拢穿便便哦。以前伊就上一代电冰箱给我，我立出嘛。啊，一阵食饭啊，哈，阿哥。叫啊，搞叫你边啊！伊讲志文啊，啊，谢谢你哈，让高大哥可以重返舞台哈。高大哥跟你讲，2-3千万的那个债他已经清掉了。哇！下个月应该会买第三间房子。哎呦，哦，你怎么给变过来呢？变过来翻身。哎呀，你抓到机会，安尼捉到伊就跑直接就去你。对。看情节，起码是爱扣你头发。哇，哎，你看，这是林志文，以前头发这么长，对，他以前是长发。哎呦，帅呀！啊，这是高凌风，高凌风，大哥。哦，一辈啊，哦，昂起来了，气色够好起来。是啊，啊，真的，嘿。哦，再造之恩，哈，先休息一下。对，好了，先进广告。